日前，中共军委主席习近平批准对军方财务工作进行大清查，分析认为可能会再抓军老虎。据媒体报道，前中共军委副主席郭伯雄十一日已经被中共双规。郭伯雄和已落马的徐才厚被视为是江泽民的左膀右臂，因此外界更关注什么时候会轮到江泽民。解放军二月十一号发表文章，经过习近平批准，中央军委办公厅日前印发全军财务工作大清查实施方案，计划利用一年时间对全军过去两年的各项经费收支使用管理情况进行大清查，包括资金流向、支出凭证、假发票转移开支以及小金库等。中国资深法学专家赵远明分析，这次清查行动标志着对军队反腐的扩大和深入，可能会启动一系列的连锁反应。这个军队的腐败呢，在大陆来讲呢，由来已久。从那个邓小平那个改革开放呢，允许军队参加到经济改革当中呢，使这个军队腐败有这么一种机会了。江泽民执政之后呢，他是以这个腐败治国，他当了军委主席之后呢，用这个贪腐呢，拉拢这个军人，提拔呢贪腐人员，提拔呢听他话的人员，这样的话使这个军队这个贪腐呢。更进一步的这个严重和恶化。一月十五号，中共总政治部申侯爆料，徐才厚、郭伯雄担任中共军委副主席期间，全军上下跑官买官成风，用千万元买军级单位，百万买师级官位，是军内人人皆知的卖官潜规则。中国政治问题专家李善建认为，习近平推动军队反腐和财务大清查，其中可能包括两个深层原因。一个腐败的军队是很难被统一控制的，那么呢，这些军队很可能在权力斗争中成为对他的一个威胁，那也可能会制造一些混乱。另外一个呢，中共的军队现在这种状况是对外完全没有任何战斗力的，这个事情呢，它无论是从权力斗争角度来考虑，还是从维持中共苟延残喘这个角度来考虑，它都是要处理的。二月十一号，海外中文媒体披露，七十二岁的郭伯雄十号已被中共军事检察院的人带走双规，他的儿子浙江省军区少将郭振刚也被拘查。报道称，习近平上台后先拿徐才厚开刀，同时调查郭伯雄和前国防部长梁光烈，为稳定军心，一度暂时放过两人。但查出郭伯雄问题实在太多，决定拿下郭以平军心为名义。徐才厚、郭伯雄呢，过去是江泽民在军队的是左膀右臂。那么呢，徐才厚现在已经这个公布了，哎，郭伯雄呢，我估计呢，说给他这个进行或者双规双开啊，这可能呢已经在进行。这些呢，我觉得并非是空穴来风，而且他儿子也是深陷其中，这个呢是很有可能的。自去年六月底徐才厚被开除党籍之后，有关郭伯雄被调查的传言一直不绝于耳。今年一月二十号，财新网爆料称，今年军队还有大老虎要落马，并明示职位与徐才厚相当或者更高些。舆论认为大老虎剑指郭伯雄，并关注什么时候处理江泽民。新唐人记者李运采访报道。